好，我是小青明，我明明来看房，所以你们看到我标题就知道我又来到了森林城市。所以为什么我今天来到森林城市，是因为我们的那个第二家园的新的政策已经落实了，所以今天想要带你们来看我们的森林城市比较优惠的单位，然后让你们可以更容易的去实践那个第二家园啦。OK， 所以我现在这里，我们在这个 Sales Gallery， 就是我们的 Forest City 的 Sales Gallery 啦。OK， 所以在这里的话呢，从一边这边来哦，就是我们的这个滨海商业街。所以我们这个滨海商业街就是有我们的那个免税商城啊，就是里面它就有酒啊跟巧克力，但是你们不要带出去啦啊。OK， 所以这个是我们的滨海商业城，然后这个记得吗？这一栋楼就是我们的地标啊，然后这个地标就在我们的这个销售中心的旁边，还有我们的这个交通中心。所以你们记得吗？上次我们去那个新加坡的时候啊，我们搭巴士的时候就在这里，还有直通巴士 CW 直接去到新加坡的，就是这个交通中心啊。然后这边过来哦，就是我们的这个滨海酒店。所以这个 Marina Hotel 哦，它是属于一个很高级的酒店，因为我们森林城市有两个嘛，一个是在高尔夫球的，然后这个是属于我们的滨海的，然后它很舒服，它里面很高级啊，所以你们可以如果是周末想要来玩来参观森林城市的话，我觉得你们可以住这里，大概一晚大概300多块就住得到了的。OK， 所以你可以看到哦，这边全部哦就是我们的第一期啦。OK， 所以我们的第一期你会看到它其实是有很多高楼，还有我们的这个有地住宅啦。这个有地住宅耶叫海博湾，然后这个高楼你会看到其实我们很多都已经是售罄了的。但是今天呢，我就是会去介绍比较特别的房型，它是很低门槛就可以直接进得到，因为我们的森林城市是被列为第二家园那个金融特区嘛，它有一个 column 是第二特区，然后是专门给森林城市的，所以我们有找到几款比较特别的房源，也稍微带你们去看，然后让你们可以更容易的去完成你们的第二家园哦。所以这里的话，记得吗？这个海云亭就是那个我拍了我的第一支 Forest City 的影片，就是这个有游泳池的这个豪华别墅，然后这个是 A 栋跟 B 栋啦。所以这个也是我们现在外国人很快销的一个 product。OK， 所以刚才我们是在对面那里嘛，然后现在我们转过来这里，因为整个沙盘很大。OK， 所以这边其实你会看到这条就是我们主要入境森林城市的主要关口。然后你看到这个东西吗？这个就是我们森林城市独立的海关。这个是拿来 check 你有没有带酒带巧克力出来。OK， 所以其实我们这边进去你会看到左边这一边就是这里啊，这边全部都是第二期的高楼然后我们再过来一点，你会看到那里是我们的山区，第三期所以这里是第三期它叫阿达拉夏，然后这里叫 Starview。然后你会看到这边是我们的 International School， 就是我们森林城市里面自己有一个国际学校。这边的话就是我们的比较重要的一些东西啦，所以这边就是我们整个沙盘。所以现在我们来到我们的秀云内的区域啦，然后刚才我们是在我们的沙盘的地方嘛，所以其实它走过来这里只需要2分钟的距离。我们等一下会介绍你不同的房型，还有1加1房、1加2房，然后2房1侧、2房2侧、3房2侧，还有我们最大房款大概是4房3侧这样子。但是我们今天呢会比较重点介绍一个比较特别的房型，就是我们的这个1加1房，还是我们这里最便宜的房款呢。所以为什么我会介绍这个房型呢？是因为我们森林城市被誉为一个金融特区嘛，第二家园已经实践了，就变成我们森林城市是一个他们比较特别的一个区域，然后我们跟第二家园有一个紧密的连接啦。我们会介绍这个房款是因为我们第二家园其中一个条件是你们要在这里购置房产嘛，所以外国人其实你们来这里买房的话都是会有一个最低限制的购买的一个限额，但是在森林城市你们可以自由的买房型，所以这个房款是我们准备给你的，然后是最便宜的，它只需要45万马币。所以我们一起来看这个房款还有什么特别的。OK， 所以其实你们只要买这个房款就可以直接置办第二家园啦。OK， 所以这个是1加1房，1个厕所，还有1个阳台，它 total square feet 是517方尺。如果是中国人来讲的话，就是48平啦。OK， 然后我们其实门口进来，你可以看到它这个门口的区域进来就是我们的厨房，所以厨房的这个
岛台啊，还有这些橱柜，它已经是做好给你了的。OK， 只是这些你们自己需要准备啦，这些电器。OK， 这些它已经是有了的。所以其实它很多不同的东西，就是它比较特别，是它这些大样的啊，它已经是做好给你。等一下我们会去我们的实际单位，你会更清楚的知道它里面有配置什么东西。可以说这里我们有一个小房间，这边就是我们的甲衣房。所以其实你可以看到你的甲衣房是可以做成这样子，还是一个小排房。所以其实还是放一个单人床都是没有问题的。你可以看到它放单人床。如果讲说你们是小家庭，只有一个孩子啊，你们就可以先直接置办这个一甲一房的这个房型啦。如果是我的话，我就是直接做成 office 啊，或者是直接做成橱柜地方啦。所以你可以进来直接看到这是我们的客厅。我很喜欢它的客厅，其实它这个它是不大，但是它的空间感真的是很够了。你可以看到它的客厅的这个地方，然后主要是它的 ceiling height， 我等一下啊，我这样矮啊，其实它的 ceiling height 我感受到大概是3米这样子，然后这是我们的电视机，你可以放这里啦。然后主要是每一个房型它都有阳台，所以你可以看一下它阳台是大概是这样子。等一下我们去实际单位，你就可以大概看到它阳台实际的大小，主要是这个森林城市是买它的每一栋房每一个方向都不一样，所以它的景色也不一样。这里就是我们的餐桌啦，其实你可以放4人餐桌，但是像我这样的话，我吃饭是不会乖乖坐在这边吃饭的，我就会在这边吃饭，所以我就会来到这里吃饭。所以这里的话，有时候我聚会啊，你也是可以放一个这样子的餐桌，后面的话你就可以放一些橱来摆放你自己的东西。OK， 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真正的房间。那这个是我们的主人房，可以说其实你可以看到我们的房间的主人房它是放得到双人床的，然后它是落地窗，但是它落地窗其实你会看到它是有这样子小小的一个墙壁啦，是落地窗，然后主要是它的空间，其实你看得到它的这个 design 呢，它还是完全做得到，比如化妆桌啊，可以放一个桌子椅子在这里，所以其实是做得到，橱也是可以这样子放。OK， 所以其实你可以看到它只要是房间所需要的东西，它都是放得到的。然后再来就是它的厕所，它是1甲1房，它只有一个厕所，所以厕所它就会放在外面咯。然后比较特别是它的这个地方我喜欢的是因为它不是直接在厕所里面，它是在厕所外面所以你就可以在这边很自由的洗手咯，你就不会弄得很肮脏这样子，你也不会跟人家去抢那个厕所。OK， 所以这个的话是我们的1甲1房，比较特别的房型，然后比较容易可以让你们直接购入的啦。然后我们现在直接去我们的这个实际单位。嗨，欢迎来到我们的实际单位。首先我们来到我们的实际单位啦，所以这个房型就是1甲1房，517 square feet 的。OK， 所以门口你进来你就会看到这个就是我们发展商会来的配置，所以它的厨房这些石头啊，这些都已经是有包括给你了的啦。所以你的这里就可以放一个冰箱，小冰箱。这里可以放一个那个洗衣机，它已经放了那个摆给你啊，这个水是没有包括的，然后这个是有包括火也会给你啦。那我们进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小房的这个地方。OK， 说这个小房的话我们在show里面它是放双人床啦，就是上面然后下面 double decker 这样子，但是基本上你单人床是放得到的。OK， 这个小房间你可以拿来做 office。比较特别的话就是我们的客厅的部分所以其实你可以看到它客厅的空间跟它的 ceiling height 这是真正的实际大小。那你可以看到它真正的空间是这个样子的，灯线已经做好给你啦，所以你们可以自己去抓，你电视机就放这里你沙发放这边。比较特别是什么？这个房型像我刚才有提到的就是其实我们这个房型它不同的栋它的那个景观就不一样嘛。然后这间呢它的景观会比较特别一点。这间呢，它是海景房来的这间所以它的方向不同，景色不同的价钱上会有差别啦。当然高楼层也是会有差别，所以你这边你可以看到那边就是我们的新加坡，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的海景房啦。然后下面的话，你就会看到这是我们的这个岛上的有地别墅、有地住宅。然后这边就是我们整个的森林城市的房型啦。所以这个是它的这个阳台的大小。来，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房间。那你可以看到其实它的外面是用地砖，然后里面它是用那种木的地板。
然后你可以看到它的窗口是这样子啦，窗口是这样的话，它的墙壁是建到这里的。OK， 然后看啊，它的木地板其实它的空间啊，真的是很足够放的。像刚才我们讲的，就是你的衣橱就放这里，然后你的床大概放这边啦。前面你可以放电视机，你看它的插头是已经做好给你了的啊，这种电插头啊，全部已经是有够了的，它是电话线。嘿，等一下它的门哦是有做这种那种卡着的停住的。它的厕所是这样子的。对，你可以看到它的厕所当然是全砖做在上面，然后还有干湿分离的，然后它已经做好那 heater point 给你了，所以如果假如说你家是有需要放那热水器的话，它是已经做好了的。然后外面的这个配置是这样子的，很不错，应该是有水。所以这个的话就是我们这个一家一房实际房款的一个配置啦。所以如果讲说你们是真的是想要来这边的话，直接直办第二家园的这个的话，其实你们可以直接考虑这个房款是最容易直接入手的。OK， 所以现在我们的话就回去我们的 sales gallery， 然后专门讲解一下我们第二家园的一些比较细节的一些 details 给你们知道啦。OK， 所以刚才带你们看了那个最便宜的房型，所以现在我们就来跟你讲一下那个 MM2H 的第二家园金融特区的一些特别的一个条例啦。我们在定存的方面上就有不同的差别了，就是我们21岁到49岁以内，我们的定存只需要美金6万5。大约是马币30万，然后再来就是如果你是申请者是50岁以上的话，大概是美金3万2，然后大约马币15万。其实它的这个官方的申请费用一次性是马币1000块。你要在这个森林城市购房啊，而且只可以跟发展商购房，而且我们这里的房子房源都是跟发展商，所以你们在这里只要是跟我们买，就是跟发展商买的都是可以做申请的。如果讲说你是买二手的，基本上就是不行，因为它已经有个条例，就是根据特区的购房政策，只可向发展商购买，然后10年内是不能转卖的。因为它已经是有绑定，就是我们 MM2H 有效期是10年嘛，然后它是有绑定10年是不能做转让跟出售的。还有一个是续签第二家园的这个手续费啦，所以其实这个手续费只是300块，然后我们是不能带外籍女佣的。比较特别的是这个居住要求，它已经降至每年只需要在马来西亚居住90天，而且这个90天不一定是要同一个人来完成，你可以由你的孩子，你可以由你的父母一起来完成。其实很多人都会讲说，我们来这里一定是要买房的嘛，所以我们买房我们就会有给那个定存，因为它有申请这个定存嘛，所以这个定存其实是在第2年的时候我们是可以去做解冻的，就是我们可以解冻50%。所以你这个50%的定存可以拿来干嘛呢？你可以拿来买房，你可以拿来做你的医疗，或者是你的教育，或者是你可以拿来用旅游，这些都是可以在你的这个50%的2家存款里面去申请拿出来的。所以其实在森林城市我们这个金融特区的这个里面，其实它的申请费用也是算是比较低的，它是跟英籍一样，我们的这个申请费用一次性的是40千马币，就是4万马币。所以为什么森林城市这么特别，是因为它的定存是最低的，所以 let's say 讲说你们是想要买房，但是你们不想要放太多定存的话，这样森林城市是最小 minimum 你们可以入场的。然后再来就是它的申请的那个费用是真的也是最低的，然后它的有效期是长达10年。希望我们的这一期有给到你们比较多的一些资讯，关于我们的森林城市的高楼，还有你们可以以这个第2家园去购买房的房产。所以如果你们有什么任何不懂的问题，也是可以在下方链接找到我。我是 Jasmine， 我们下期见，拜拜。